我们家之前的冰箱那个不制冷了，所以说就订购了一个新的冰箱。没想到我们昨天订的，今天已经到货了，然后还是一个 countertop 的 size，之前的东西完全装进去了，而且还有附足。它这个把手是从这里开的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的，它比较平整，所以说整体它的整个系统它不是那个安卓系统，它是一个三星他们自带的一个系统，整体的兼容性可能没这么好，但是也够用了。我跟我的手机已经连接了，然后可以传照片呀，显示天气的照片，然后这里有个白板，你可以用写一些你平时重要的东西。这个你可以控制你的冰箱的温度，可以调整。这个是我最喜欢的，然后它这个是一个Spotify 的那个播放器，你可以连接起来的。如果你没有 Spotify 有那个 Amazon Music 的话，它这里也有 Amazon Music，可以播放 YouTube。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个Spotify 的这个播放器，我感觉音效还可以。这边是一个 speaker，它的音效挺好的。我现在看一个。我们像没发生事一样，自顾地走在路上，忘掉了的人只是泡沫，用双手轻轻一触就破。泛黄有它泛黄的理由，思念。把太细的神经割